谎打盹，怀疑青春。多少人曾爱你青春欢畅的时辰，爱慕你的美丽，假意或真心。只有一个人还爱你虔诚的灵魂。干嘛了？一桌火的。哪块地的？我家没是哪个的，那家没下包，这个漏出来的。那可能是这个包装不是很好的。你看，是呗？嗯，漏了。你打杯的，桶里没一角嘞？嗯，就往外倒嘞，倒出去不是得晒吗？哦。还是臭，臭没人要。刚才俺那是表弟打电话说今天北京回来的。哦，前几天我在北京，俺是他说过几天回去。我说那我都先回去了。他说那是到高速路口他坐的大巴。我说到高速路上回来都黑了。我说那是那没车他脚气跌下来。我说你去呗，你到这儿去晚上嘞，他不要在这里等着你了，冷得很嘞。你到那儿了能开个暖风给他等会儿是呗。嗯，那你都开黑了。哦，脚气不着急回来啊，愿意出去了不着急回来，现在一路给你开黑了，我给你开黑了。俺们出去反正也不能瞎转悠，嗯，啥时候都回来。哦，你看吧，这个会会吧，没事。婆姨，但我就是这口子就出来了，啊，是吧？啊，那你路上开车小心点儿啊。啊，没事嘞，我现在嘚儿大嘞，比你嘚儿大来着嘞，一天成天不干这种嘚儿大嘞。嗯。现在来接我表姐了啊，她也从北京回来了，她也好久没回来了。快到，再等他一会儿吧。现在已经6:06了，还没下车呢。这个大巴车应该是，终于等到了。哎，好近的地方嘞。是啊。啊。你去哪吧？下雪了，我看他们发的。下雪了，北京。北京也下雪了。我就是看北京下雪了。下雪了。放后备箱里吧，不。哎呀，肯定我时刻关心着你嘞。宝宝，刚刚知道心疼心疼我，下雪了。刚下车就给你打电话，天真黑。啊。从1点多坐的车。1点半。这到这都6点多了。玩嘞，你还叫你在这等个正常时间。我怕你下车不是冷啊，我说我都在这等啊，我在车上等啊，没那冷。后来你说快到了，我下去等啊会儿，等啊得晚点，等啊没几分钟，我这在车上等啊你。看咱那桥这变化挺大，我也老时间没来过这嘞。哎呀，我都1年多了。后来你这今年一年得回来一回吧，就上还是我上回得你那回是吧？上回不是在边上嘞。哥们儿嘞，给你推开门来去吧。爷爷，是你妈妈回来了呗？回来了。嘿，老二姐没见你，哎。可不行了，都完嘞。都完嘞。来，你去把宾馆了，宾馆了，没嘞。你愿意开车呀？没嘞。